欢迎朋友们啊，老师说话还正常吗？说一下话。喂，什么有声音？声音吧？喂，老师说一下话，看正常不正常？下午好，同学们，下午好。正常。正常。好了，那我们接着咱们前面那个这一章还没画完，老师今天给大家讲怎么样去着色啊，有声音是吧？声音正常啊。正常就可以。那我们今天开始继续。好了，嗯，开始。开始了。我们上节课完成了目稿以后，我们今天接着上色的部分。我们上色的时候，我今天要把这个晕的地方，对吧？我用这个湿染的方法去处理，所以说我们用喷壶把这个晕的地方我们打湿一下。打湿一下。可以用这个加入小的喷壶，我需要染晕的地方，上一下清水，打湿一下。打湿以后啊，我们还是先染这个赭石的部分，我们还是以小青绿为主啊，小青绿为主。赭石的部分就是说我们树干的地方，还有我们这个点景的亭子的部分，这是要上赭石的地方。还有我们山石这个皴擦，就是我们暗的地方，皴擦地方我们去上赭石啊，淡的赭石。淡的赭石。树干的地方我们上一下。这个亭子的部分，赭石上一点啊，然后就是我们这个山石，就是我们暗的地方，对吧？看暗的地方也要上一点赭石的地方。上的时候啊，就我们上的时候，颜色呢，不要太重。赭石的地方我们上一点，把那个山石暗的地方上点赭石。现在的山石也是啊，看也是我们暗的地方赭石。先把这个需要上赭的地方，我们全部上到。
全部上道，看。到我们这个山的前面的时候，前面靠前的部分，淡淡的赭石啊，因为前面的颜色，对吧？前面的墨色比较淡，所以说我们上赭石的时候，也不要太重啊，也是淡淡的上一点，淡淡上一点。看，我们淡淡上一点。我们颜色上的时候啊，颜色上的时候一定要记住，对吧？颜色水分要多一点，就是我们调颜色的时候啊，看我们调赭石的时候，尤其调赭石的时候啊，水分一定要多一点，多加一点清水。看吧，暗的地方，赭石越往后啊，对吧？啊，越往后的时候，颜色随着我们墨的变化，也是墨是由近及远，由浓到淡，是这样的啊。所以我们颜色呢也是由重颜色到比较轻的、比较淡的颜色，这样去上的啊。到远山的时候，对吧？看远山的时候，赭石可以整个我们这样啊，整个这样覆盖上。看我们这样啊，整个用赭石去渲染，整个这样去渲染。赭石完成以后啊，我们赭石完成以后，要上这个花青。我们用花青、藤黄，对吧？用花青、藤黄调一个浅绿色，调个浅绿色啊。来，一下啊，大家看一下啊，我用花青，花青藤黄，大家看一下啊，花青藤黄调一个绿色啊，调个浅绿色。上到看我们暗的地方上的赭石，对吧？我们留白的地方就用这个调的浅绿色，去上，对吧？你看，就用这个花青、藤黄，花青藤黄调的浅绿色。上在我们留白的地方，对吧？我们留白的地方，上颜色的时候注意啊，我们上颜色的时候，可以，对吧？上颜色随调啊，这样去上颜色。这样去上。
近景的也是啊，山石这样的地方我们上一遍。上的时候啊，也是我们先调一点颜色，把整个的前面的山石，整个完成，对吧？整个完成。注意调染的时候，闪开树干的地方。看，我们调一点颜色，盘中调一点颜色，把整个前面山石染完以后，然后我们再去调颜色啊，还是花青、藤黄这样去调啊。对吧？看我们后边的颜色，看后边的颜色的时候，到后边的时候，我们墨变淡了以后啊，我们颜色对吧，也要调的水多一点，让它颜色淡下来，让它淡下来。看我们要留出什么呀？留出这个褶实的地方，对吧？我们暗部褶的地方一定要留一部分。完成以后啊，颜色，整个颜色完成以后，我们在染匀的地方，近景的这个点印的时候，我们用这个淡的赭石，加热地方我们用淡赭石，对吧？点一下，下面我们就要染匀的地方，我们用花青啊，染匀，看啊，花青，花青，然后加一点淡墨，对吧？加一点淡墨，调成那种墨青色。就是花青加的淡墨啊，然后我再往里面加一点什么呀？加一点赭石，加了一点赭石啊。染匀的地方啊，我们要湿染匀的时候，要趁它，就是说我们刚才打湿的时候，把那个水把纸打湿了以后吧，趁它就是说不要太湿的时候，我们不要去染啊，稍微晾一下，就是说有个就是七八成湿的时候啊，我们再去染。看我们留的啊，对吧？我们上墨稿的时候，这不留着这个云的这种大致的这种形状的时候，对吧？我们墨稿不是留着这个干笔淡墨擦的这个云的地方，我们沿着这个留的淡墨的地方，我们去上颜色啊。
先从什么地方？先从近的地方，对吧？近的地方，水口，先染水口的地方。啊，先染水口的地方，尤其我们到下面近景地方以后啊，注意啊，我们近景的银的地方，我们也沿着这个淡墨，虚的淡墨的地方，我去染。看我们要留出这个云的这种形状啊，大致形状我们要留出来，对吧？你看，这是我们淡墨留的地方，留云的地方，我们就按我们淡墨留的这个形状，我们去染色，去染色。染色的时候也是啊，由近及远去染啊，先染近处的这个云层，再染后面的云层啊。先染近处的这个山，也用这个淡的花青加墨，染出来。先染这种云多的地方，我们先把这个地方处理出来。看染色的时候啊，颜色染匀的时候，我们用笔呢，要虚一点，不要太重啊，用笔不要太重，虚一点。虚一点。看我们这个留白的地方，对吧？这就是云。我们用颜色，对吧？把这个白云，去染出来，对吧？留的白的地方，就是我们的云。靠近山，靠近我们山的地方，对吧？靠近山的地方一定要注意，我们染云的时候，越靠近山的地方，我们颜色越让它重一点，让它重一点。到我们云的中间位置，颜色让它越来越淡。就是说，靠近山顶的地方，云厚；中间的地方，云淡，是这样的啊，这样的一种关系。那我们靠近山的地方，颜色可以重一点，也可以重一点。到我们看，就是我们到云的中间的位置，靠近中间的位置时候，颜色让它淡下来。看我们刚开始的时候，淡墨染的时候，这个云的形状大致形状，我们心里已经有数了啊。上颜色的时候，就沿着这个留的这个淡墨的
云的这个位置，我们去染颜色就可以啊，这样就可以。所以说我们墨稿做足了以后，哎，上颜色很简单，对吧？你看我们云的这种形状，对吧？就是我们上大墨的时候，哎，我们上大墨的时候，你看上大墨的时候，我们就是这种形状。颜色呢，就是沿着我们大墨就是颜色，哎，这样去上，对吧？就可以。我们墨稿基础打得好，哎，上颜色，对吧？就容易得多。也是啊，越往上的时候，到远处的时候，我们颜色要加一点别的里边加一点别的颜色啊。颜色越往看越往后的时候，颜色越淡，对吧？我加一点，往里边加点这个曙红，对吧？我们往这花青里边啊，染型的时候，哎，里边加一点曙红，让它发点紫色啊。看，给调成这种，哎，偏一点紫色的这种颜色啊。我们染什么呀？染远处的云啊，染远处的这个云。哎，让它偏一点紫色啊。哎，偏一点紫色。看我们画远处的云的时候啊，哎，画远处的云的时候，这个和我们近景的云，你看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呢？你看啊，我们远处的云，哎，是这种横向的啊，对吧？哎，这种横向的这种云的这种形状，对吧？你到我们近景的这个云的时候，哎，它是这种哎翻滚的，哎，有各种变化的。哎，我们远景的云，哎，就是这种横向的这种云。比较简单一点，对吧？我们到远处的云的时候，哎，也比较简单一点，这种横的这种云层，这个表现我们远处的云海，对吧？表现云海呀，或者是这个早晨的这种云雾，哎，都是这种雾蒙蒙的，哎，一条一条的这种云层，对吧？你看啊，我们远处的处理远处的云的时候，也都是这种形状的啊，这种带状的横的这种云层。哎，近景的树，点叶树，选花青啊，花青、淡墨，哎，花青淡墨，
去渲染一下就可以啊。这个点映的颜色哎比较简单，哎，我们点映出的这个颜色呀比较简单，就是花青加淡墨，点一下就可以。嗯，点也可以。哎，到下面的时候也是啊，我们随着墨的变化，颜色也要越来越淡，让它这样去变啊。这样去变，不要说你这个你墨淡上的颜色比较重，整个把这个墨去覆盖住啊，不要那样。要注意这个墨线，不要掩盖墨线啊。我们上颜色的时候一定要记住，不要盖住去墨线。瀑布的地方，看瀑布也是啊，我们用这个花青、淡墨染什么地方？染我们勾着这个啊，沟里边、瀑布里边小的碎石上颜色啊，要注意留白，要注意留白。你看，对吧？就这样，轻轻的，以颜色扫一下就可以啊。哎，轻轻扫一下就可以。注意，一定要注意，我们颜色要控制好。有的同学可能说，哎，老师，我染颜色的时候就容易把这个整个就是说把颜色把这个整个白的就吃完了以后，所以说我们染这个瀑布的时候啊，你把这个画笔呢，在这个调色盘里边多刮几下，哎，刮几下以后，你把水分控制的稍微干一点，我去勾瀑布里边小的这种碎石，哎，它就能控制这个水分，对吧？它就不会说整个把这个瀑布，整个就是整个染颜色，整个吃完，它要留出哎白的地方，对吧？你看我们染颜色的时候，哎，可以这样把笔刮一下，把颜色多余的水刮出来，我去染两边的山石。下面的水也是啊，我们是不是我们用那个散锋擦的这个水花，哎，我们用颜色就沿着这种淡墨擦的地方，哎，这样去染就可以，哎，这就可以。哎匀的地方，对吧？匀的地方啊，我们可以随时加，加的时候也是啊，趁它湿的时候我们去加。那湿染匀的方法就是啊，趁湿可以再加一遍。我们远处的云海啊，用的是3个颜色啊，花青，看啊，用的花青，淡墨加了一点曙红，对吧？是几个颜色，对吧？
大家说知道哦？刚才老师说几个颜色，还有一个啊，花青加墨，还有一个颜色，对对对，这位同学说的啊，花青大墨属红，对对对。因为我们靠近远的地方啊，因为我们为什么加这个属红啊？越往远处，它的颜色，比如说我们画这个旭日东升，对吧？它就有这种反射啊，反射那种霞光那种，它云层就会发一点紫色，就这种颜色。比如说我们想画这个旭日东升啊，可以把天上染成那种红色的，加个太阳。近处的云，我们就用这种色调去处理，就处理。但是我们平时的话来说，我觉得这个云让它处理的远一点，有一种雾气的那种感觉，也用一个紫色，它推的比较远啊，推的比较远。它和前面的这个我们云层啊有个区别，我们近景的这个云用花青和淡墨，它表现的这个云层比较厚，到这个远处的时候，加了那个属红以后啊，它云层变得越来越远，推的比较远啊，它颜色上有个变化。看我们该加的地方，我可以在颜色上加深一下。尤其我们染云的时候啊，一定要就染云的时候，越靠近山的地方，我们云颜色呢让它重一点，一定要强调啊，越靠近山的地方颜色可以重一点。一个是把云的那种厚度能表现出来，再一个就是我们把山的那种层次感也能表现出来。你看我们加了以后啊，你看我加了颜色以后，这个云也越来越明显，对吧？越来越明显。然后山的这种前后关系，对吧？也会越来越明显。看我们到我们这个云中间的地方，对吧？我们可以用淡一点的颜色去处理啊。你看啊，白的地方，云淡的地方，我们颜色也要淡啊，也要淡。我们用笔啊，染云的时候，用笔一定要，也要虚一点，对吧？我们用笔也要虚一点。这样我们画出的云，对吧？也是虚的、淡淡的，对吧？一种飘动的那种感觉。我们这个用笔法很重要，对吧？我们讲究笔法很重要。这就是我们染云的部分。我先把云的部分，我处理好，对吧？我们先把云的部分处理好。处理完云以后啊，我们先把衬湿，对吧？一定要趁我们衬湿啊，把云处理好。处理好以后，我们再处理这个山石部分。我们这样去处理啊。远处的云，远处的云，这个是用什么啊？用花青、淡墨和曙红，这三种颜色调的啊。
你看就是这个花青，加点淡墨，我也加点曙红啊。看这3种颜色调在一起，是偏一点紫色的这种。哎，看，哎，偏一点紫色。染匀的时候啊，我们要注意，一定要和我们的山去结合到一起。哎，一定要和山结合到一起，要注意山与山之间的这种关系，哎，云与云之间的这种关系，我们大家一定要注意啊。就是说，虽然是有云，对吧？有云，但是山不能断，哎，山不能断。你看我们这是虽然是有云，对吧？但是感觉我们山过来以后，哎，它是相连的啊，是相连的。这个也是，你看，虽然中间是有云拦挡一下啊，哎，但是这种连绵不断的这种感觉，哎，对吧？它是相连的啊，它是相连的。一定要让云和山有机的融在一起，对吧？一定要融在一起啊，融在一起。远山的地方啊，我们可以用这个珠标，用一点珠标染一下远山啊，淡淡的珠标。染的时候啊，看染左边的地方，我染左边的地方啊，染左边的地方，看啊，注意一下啊，我都染在了左边那个地方，让感觉啊，就是我们光线有看不见的光从左边照过来，这样的啊。从左边照过来，对吧？看远山啊，让它感觉是从左边照过来。所以说，你看我们这一部分，都是靠近光的地方，有点紫色，云的有点紫色。山呢也是啊，哎，左边看这个远处这2座山的山顶上，我用珠标淡珠标还加了一点，对吧？也加了一点，让它也有，对吧？阳光照到的感觉。赭石，对吧？赭石里边我们加点什么？加点藤黄。看了啊，赭石里边给加一个藤黄的颜色，藤黄珠标，赭石藤黄珠标啊，这3个颜色调在一起，调在一起。我们上在什么地方？看啊，还是我们第一遍上赭石的地方，上赭石的地方，我们上第2遍颜色。你看啊，还是这样的上色方法，
哎，还是这样的上色方法。你就记住啊，我们第一遍的时候是赭石，对吧？第二遍赭石、藤黄加了朱标，这3个颜色啊。第一遍是一个颜色赭石，哎，第二遍的时候，哎，我们上的是赭石、朱标、藤黄这3个颜色调在一起的啊。哎，你看啊，还是上来我们第一遍上赭石的地方是上第二遍的颜色。技能地方也是啊，我们技能地方也要上一遍。哎，也要上一遍。嗯，哎，上了这个颜色以后，对吧？它有了，哎，第一遍赭石为底色，哎，上第二遍颜色的时候，对吧？它的颜色就比第一遍的颜色会亮。加热地方，你看加热的地方，朱标，看我用淡的朱标上一下。树干地方，哎，提一下，用几个赭石、藤黄、朱标，哎，提一下。山体的地方，那我们山峰的地方，对吧？也是沿着我们赭石上的地方，上一点，上一点啊，上一点。看我们远山地方，对吧？你看，哎，越靠近远山的地方，我们可以朱标多一点，就是说我们这3个颜色不是在一边调嘛，就是赭石、藤黄、朱标，对吧？哎，到我们远山的地方，哎，可以朱标多一点，对吧？可以朱标多一点。哎，下边调几个绿色啊。我先把这个收的地方，把点花青调的淡墨，调这个墨青色，对吧？我把点叶的地方，把这颜色加在这地方，在这个地方。把盘子这点花青调的淡墨，我就是我用完它，对吧？我用完了以后，我再调别的颜色。看啊，现在我们用花青、藤黄，对吧？你看花青、藤黄，调一个绿色。调完以后啊，里面加一点3绿，对吧？花青、藤黄，3绿。调这个绿色啊，我们调这个绿色。
调绿色以后，看我们上到这个第一遍，我们这个花青、藤黄调的这种绿色里边，浅绿色里边，哎，在这个颜色上面，我们加这个颜色，加第二遍颜色。看花青，对吧？花青藤黄，花青藤黄，我里面加什么？加了点三绿色啊，加了一点三绿色。我加在第一遍，我们还是第一遍上这个花青调的这种浅绿色上面，哎，我再加一遍这个绿色啊。哎，对吧？我加这个颜色啊。也是三种颜色啊，也是三种颜色加在一起的。花青、藤黄、三绿啊，这三种颜色加在一起的。上在我们第一遍上颜的地方，可以留的，我们留的这个赭石呢，可以留的少一点。我们这次可以留的少一点。看近顶的地方也是这个颜色啊，哎，也是这个颜色。哎，也是这个颜色。哎，我们上颜色的时候，也就上第二遍的时候，大家记住啊，第二遍的颜色的时候，哎，我们可以上的稍微重一点，哎，这样干了以后，哎，它会在我们原有的基础上，颜色会轻1个度到2个度的啊，哎，它会轻一些，哎，所以说我们湿的时候上颜色，哎，我们可以上的重一点，哎，等它干了以后，就是能达到我们想要的那种颜色的效果啊。这是我们上了花青、藤黄、三绿啊，调的这种绿色以后，哎，局部呢用花青，看花青，我们可以用纯的花青啊，你看啊，调一下，哎，纯的花青，加点
三青啊，三青色，花青加一点三青色。可以局部，对吧？我们局部可以加一点，哎，这种蓝色啊，加在什么地方啊？哎，加在我们山石暗的地方，就是我们右边这一部分啊。我们左边那个山石啊，看左边这个方向的山石，让它以赭石和这个浅的这种绿色为主，对吧？然后到我们右边暗的地方，我们可以加一些花青和这个三青调的这种蓝色。哎，可以加一个这个颜色啊。对吧？嗯，可以加一下这个，让它发点蓝色啊，暗的地方，让它发点蓝色。看我们试的时候，对吧？颜色，哎，你可以加的，哎，重一点，加的重一点，这样我们干了以后，哎，它的颜色，哎，就能达到我们要的那种又厚重，然后又透明，哎，又亮丽的那种颜色感觉。哎，可以。我们第二遍颜色的时候，对吧？我们上第二遍颜色的时候，一定要哎赭石的地方，对吧？我们一定要少留一些，哎哎，让它少留一些。你看，如果看我们赭石，如果是留的太多的话啊，整个这个整个画面就会发红，就是说比较花啊，就是赭石多的话，它就比较花，没有一个统一的这种颜色。对吧？没有统一的这个颜色。哎，我们这个颜色呢，上完以后啊，它有一个统一的这个色调。比如说，你看我们这个颜色呢，它是以这个绿色为主的，哎，绿色为主。然后呢，花青为辅的，赭石只是一个中间的一个过渡部分。哎，所以我们赭石不要留的太多，哎，赭石不要留的太多。赭石一定要哎少留一些，哎，少留一些。这样呢，它形成一个整个的我们画面形成一个统一的这种绿色基调，对吧？统一的这种绿色基调。
看它就不会说，哎，整个不是说有的上颜色出来了以后特别花，为什么？就是说你上的颜色太多，比如说你上颜色呀，里边赭石啊，就是蓝的、绿的、紫的、红的哈，太多了以后，它的画面就是说特别花，给人感觉眼花缭乱的啊。它们一个统一的色调，哎，我们一定要就是上颜色的时候注意，这个是我小青绿啊，就是以绿色为主的，对吧？别的颜色只起了个辅助作用，起个辅助作用，不要占主导的地位啊，不要占主导的地位，就是以绿色为主，这样的啊。远山的地方，你看啊，两点我上了亮的地方，我们用度标上了以后啊，上了以后，我暗的地方，我用这个花青调的曙红，哎，暗的地方上一点，上一点，不要太多啊，一点就可以。哎，我们水面的地方，花青，那就用花青啊，花青，加一点淡墨，花青，淡墨，哎，调这个墨青色啊。哎，调这个墨青色以后啊，你直接在这个山石的下面给拖两笔啊就可以。哎，看我们可以用颜色给画一个近景的这种坡岸，对吧？这样去啊，看我们用颜色，直接画出一个坡岸来，它就会把这个前面你比如说白的地方、水的地方不是留白嘛，对吧？这个地方我们用这个花青调的这种墨青色，把前面的山石我拖一下，对吧？我们比较亮的地方，你看拖以后，它又多出一个结构来。哎，颜色你看干了以后，我们可以加一点颜色。哎，整个啊，看整个画面，对吧？整个画面我们是以绿色为主的。哎，完成以后啊，整体完成以后，哎，就是这种色调，对吧？你看这样，哎，上层颜色，对吧？它不会花，对吧？它一看比较颜色，一个是也比较厚重鲜亮，它形成这种颜色。哎，就是说你如果是你看你如果是赭石显得多的话啊，它会产生什么一个对比花，特别一看画面特别花。哎，这样统一的一个色调以后，哎，它产生的画面哎比较静的，哎比较干净，也比较干净，也比较统一。点烟的地方，
对吧？点的地方，还有停的地方，我们可以用这个坐标，先把这个点烟的地方，加一点，我加一点啊。尤其我们点烟的地方，不要太亮啊，不要太亮。你如果这个颜色你调的太亮的话啊，它会对这个画面啊，形成一个破坏，颜色有点破坏。所以说我们稍微稳一点这个颜色，就淡淡的这个坐标就可以啊，淡的坐标就可以。停的地方也是啊，淡的90，淡的90，我去提一下，提一下。这个画面完成以后啊，看，完成以后，这个颜色我们上颜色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一个是颜色我们调的时候不要太脏，不要里边加墨加的太多。我只是在这个染匀的地方，对吧？染匀的地方我加一点淡墨，在我上山体的地方啊，几乎都是纯的颜色，就是说3个颜色、2个颜色给加在一起的啊，没有加过多的颜色。你加过多的颜色有时候形成这种比较脏的颜色，它形成的画面啊。就不像说我们现在看的画面，这么透亮。你记住上颜色的时候，不要加的太多颜色，就是3种颜色、2种颜色，调和在一起就可以，对吧？你看我们虽然是3个颜色、2个颜色调在一起，画面颜色也挺丰富的，对吧？有亮的地方、暗的地方，对吧？它也是挺丰富的。